陆相直中状元后，第一件事是休妻。沈家女士贤良，可也太无趣。她另娶昌门女，我改嫁二世祖。陆相直认为我在赌气，才嫁了个不学无术的纨绔。他觉得沈家女最重妇德，而那纨绔不堪管束，很快就会厌弃我这样无趣的女子。他等了半年，还没等来我被休弃。陆相直忍不住上门求见时，我正拿着戒尺敲那纨绔夫君的脑袋，颇为无奈。夫子讲了3遍，还是不懂吗？我那纨绔夫君一把搂过我的腰，笑得无赖。听不懂，想亲嘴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我的夫君上京赶考时，被温柔乡绊住了脚。那个色艺双绝、自视甚高的清官，旁人千金也难买他一笑。唯独看中了我夫君陆相直这个乡下来的穷举子。4月暖阳里，陆相直状元游街时，他倔强地跪在街中，将自己的身器捧过头顶，浑身不装一物，素净得如一朵出水芙蓉，连那些粗里粗气的衙役都不忍心驱赶。他若不认，这姑娘就白给人睡了，自己个儿攒钱赎身，得罪了妈妈，只能去下等窑子了。啧，可惜了这白灵姑娘，真是个清白干净人。那个叫白灵的清官攒了1000两银子，给自己赎了身。而我陆相直的正头妻子，正为了5文钱，跟人争得面红耳赤。将瓜娘子，你相公中状元了。趁我不备，那赵老太婆拎起酱瓜，跑得飞快。这老贼婆！我跺脚叹了口气。酱瓜娘子，你快去街上看看吧。我在围裙上擦了一把手，推着酱瓜车往家走。小姑爷儿一边帮我推车，一边叽叽喳喳：嫂子，我哥中了状元，以后买花给你带，再给你挣个诰命夫人。以后咱们再卖酱瓜，那老太婆不敢坑诰命夫人的钱。我喜滋滋地抿了一下嘴，笑道：嘴贫。看才子游街的人很多，人群乱哄哄的。我紧紧抓着小牙的手，踮起脚张望，就看见那个跪在陆相直马前的姑娘。我站在街边，几乎认不出眼前这个穿红挂绿、高头大马的状元是我的陆郎，也并不知道这位素衣姑娘与他是什么关系，只看到我的夫君好像被太阳晒软了心，自马上对他伸出了手。2人共乘，周遭一片叫好和起哄声。贺喜的人快踏破门槛时，我回到家，却是那个素衣姑娘殷勤地迎来送往，端茶倒水，将贺礼和请帖都规制得井井有条，仿佛她是这家的女主人。看着我一身粗布衣衫，手中又无贺礼，她心下明了，笑道：你是哪家派来的丫鬟，还是哪门的亲戚？众人的目光落在了我身上，有几个陆相直的寒窗旧友想替我说话，却被陆相直母亲慢悠悠地拦住。白灵姑娘，这是相直乡下的表姐。不等我辩驳，婆母冷冷看我一眼，捂住了鼻子。这位白姑娘温柔娴静，出身名门大家，有些人想当状元夫人，好歹照照镜子，看看自己如今配不配。我看见了婆母抬起手帕时露出半截金镯子，恐怕是白灵姑娘才孝敬的。而她口中的大家名门，也是陆相直有意为白灵的身世遮掩。他以为他儿子飞黄腾达，便有的是高门贵女上赶着倒贴。说话间，陆相直正走进来，他看了我们一眼，就皱起了眉头。白姑娘只是静静站在那里，就温柔得像冬日的月光，而我身上粗布木簪，还有酱菜卤水的味道。可那又怎样？我嫁来前，陆家人还没有片瓦遮身。他陆相直走的功名路，是我冬寒夏暑一担担酱菜送到大儒门下，为他求来的。我平静地看着陆相直，一字一顿：陆相直，你告诉这位姑娘我是谁。陆相直犹豫着不敢开口，只说：阿竹，白姑娘真的很可怜。我心下了然。白灵姑娘见状，忽然给我跪下，仰起头奉上一盏茶，倔强又带着炫耀：姐姐，陆郎他认我。众人瞧着气氛僵住，忙打哈哈。以陆兄的才华，贤妻美妾，早晚的事。嫂嫂贤惠之名，乡里乡亲都有耳闻，怎可能容不下人？眼儿小心地握紧我的手，往我身边靠了靠，不安地唤我：嫂子。谁是你嫂子？陆母抬手一个巴掌，打得眼儿一个趔趄。眼儿肿着脸，不敢帮我说话了。
我站在这里，看他们你一言我一语，将我的头一点点摁低，看陆向直眼中的愧疚一点点变成倨傲。陆向直被一群看热闹的人轻飘飘捧上云端。阿竹，你一直想为沈家女争个诰命，可这殊荣只有我能给你。我冷笑一声，当初我沈家信守婚约，不曾嫌贫爱富，欺你孤儿寡母。这一间茅屋，我嫁来时头顶还没有半片瓦。我不辞辛劳，集山中里做酱菜，冬日手指皲裂，换来大儒收你入门。4年我待婆母如生母，3餐是急，你母亲常刁难，我没有吃过一个囫囵饭。如今临县县治上，也是我4年如1日供养陆家，教养小姑，侍奉婆母挣来的贤妇之名，与你陆向直何干？陆向直哑然，连看热闹的人们都安静下来。我挺直脊背，目光如炬，字字如钉。我修班昭德，不愧天地，你枉读圣贤书，有眼无珠。陆向直，你配不上我沈明竹。那和离书并着欠条，轻飘飘2纸。这4年，我为陆家挣来的银子，1年30两，4年120两。陆公子的欠条我收下了。瑶儿哭着拉我的裙摆，嫂子，你傻呀，眼见着到了享福的时候，你不理他们不就好了？下嫁吞金，上嫁吞针。我已经过了4年赔尽金银的日子，还要再过着吞针自苦、穷相走到黑的后半生吗？陆向直迟迟没有落印，等我低头服软，我会封侯拜相，而沈明竹你被休后沦为笑柄，就会后悔今日意气用事。只要你求一求我，白姑娘愿意做妾，你还是风光无限的状元夫人。我裙摆的污渍斑斑点点都提醒她曾经有多落魄。而白灵姑娘迎风弄月，如一捧新摘下的雪兰，趁她风光正得意。那白灵姑娘警惕地盯着我，生怕我反悔。姑娘，一个抛弃糟糠之妻的人，绝非良人。白灵怔怔地看着我，抢辩道：陆郎说过，我和你不一样，我跳得最好的六幺，你只是种瓜腌菜，我会行最雅的飞花令，你只知讨价还价。我年轻貌美，干净清白，不与你有什么差别。侍奉婆母，相夫教子，我样样都不会比你差。他抬起头时，我看见他脖上有一道淡淡的疤痕。他不知道，我早听说过他。这个姑娘本来不叫白灵，后来沦落青楼，富家子要逼奸，她一条白灵上了吊，被救活了，又吞金，又用匕首抹了脖子。老鸨见过烈的，没见过这么烈的。想了想，便取了个混号白灵，倒打出去了烈女的名声。纨绔子弟们无事可做，便生出了意趣，还做了个庄，看谁能不靠抢逼横压，只靠甜言蜜语，真金白银拿下这青楼烈女。捧高了拿下了，再把她狠狠摔下云端，踩进泥里，看她吃看她疯。见惯了狂风浪蝶，他以为被狐朋狗友拉扯着进花楼，羞涩失措的陆相直是良人，殊不知囊中使人羞涩，乍复令人失措。我不知该笑他天真，还是该怜他无助。那我祝姑娘称心遂意，也祝陆大人平步青云。事实证明，陆相直看走了眼。我拿了和离书，离开陆家的第2天，来往说媒的人将我的酱菜摊子堵得水泄不通。昨日看热闹的人将状元郎休弃糟糠妻，另娶昌门女的故事编了个全套，叫《灯娘传》。唐梨园在和尚包下画舫，咿咿呀呀地唱。这沈家女儿都是贤名在外的，不是得了牌坊，就是入县制。俗话说妻贤夫祸少，我那儿子不成器，非得要个贤惠媳妇才能正家风。只有那没见识的破落人家才娶个窈窈调调的主母。媒人将名帖垒在摊上，不少公子纨绔之流借着买酱菜偷偷打量我。凭他们怎么没良心，我只认嫂子。雅儿赖在我酱菜摊子不肯走，踮起脚看那些名帖。他不识很多字，却看中一个，偷偷拉了拉我的衣摆。嫂子，我看到个好的。我利落地把菜码好，头也没抬。只要是喘气的男人，再好也不要。嫂子，这个喘不了多久了。我听见那放名帖的客人轻咳一声，我一怔，抬起眼，却看见一个眉目弯弯的仆妇，穿得体面又齐整，像是哪个大户人家的管家娘子。我认得她在我这买了7日的酱菜。沈姑娘，我家夫人托我来下聘。雅儿将名帖翻来覆去，疑惑地皱眉。
旁人写郎君才高貌美，这帖子写吾儿狂被病笃。旁人写郎君多福多寿，这帖子写吾儿时日无多。这位哥哥都快病死了，还要娶媳妇吗？酱菜桌上十锭金摆开，黄澄澄的照亮人眼。我家少爷病重，娶亲一来为了冲喜，二来少爷性子怪诞，夫人说全京城只有沈姑娘心性坚韧，治得住他。说到这，那妇人左顾右盼，偷偷凑近，低声道：圣上都知道我家少爷活不过3年了，谢国公府家的二少爷，姑娘略打听就知道，可不敢欺君。我家三小姐定的又是宣王的亲，将来为寡嫂求医旨封告也不是难事。这3年姑娘和少爷各过各的，将来有钱有闲没男人，这日子岂不舒心？说实话，有点心动，但我不想再赌一次了。我将那金子推了回去。谢夫人好意，我这摊子虽小，也够我和妍儿吃喝自足。被我回绝，那谢家仆妇不气也不恼，依旧每日笑呵呵来买菜，将自家二爷的名帖放在一旁。倒是妍儿半个月不曾来我摊子上，我以为是陆母管着他，不许他乱跑，却没想到这日下了大雨，我收了摊子，就看见妍儿倒在门口，她浑身烫得怕人。嫂子，我好疼。大夫说妍儿这是百日咳，送来的太晚，4、5日都没退下热，买药看诊如银子入水，一日日看不见底。妍儿常发热嗜睡，偶尔醒着的时候就拉着我衣袖哭。嫂子，我娘不管我，你也别管我了，我不想拖累你。那天我以为我要死了，才想来看看你的。她哭累了，又偎着我沉沉的睡了。陆母并不喜欢妍儿，骂她是浪蹄子、贱胚子。陆相直对这个矮矮瘦瘦、畏畏缩缩的妹妹也没有上心。同村的姑娘能穿花布袄，妍儿的破棉衣补丁打了又打，薄得像老黄纸。我嫁进陆家那天，妍儿壮起胆子拦住了我。衣服单薄，她的警告也显得单薄。你要是敢欺负我，我就让我哥休了你。我过门的第3天，用陪嫁的红布给妍儿做了件大红袄。妍儿抱着大红袄愣神了很久，哇的一声哭了。从那以后，妍儿就死心塌地地跟在我身后了。起初，陆相直并不喜欢我，陆母对我也是多般刁难，但是母亲自小教导我，为妇者必要恭顺孝敬，不可令家中多生口舌是非。陆母骂我懒怠，妍儿便为我在陆相直面前辩解。陆母见不得我和陆相直亲近，妍儿便扯谎说没有独处，他也在。陆相直的喜好性子，妍儿也偷偷告诉我。我哥爱吃面食，人穷还好面子。这4年有妍儿，我的日子好过了许多。我不能不管他。我接下了谢家帖子，我不要聘礼，只要谢家能治好他。谢家请来了宫里的太医，药材也用得舍得。妍儿的病一天一天好转。我接下了谢家二郎的名帖，要改嫁谢家的消息已经传得人尽皆知。隔壁唐梨园的灯娘传已经唱道，救小姑灯娘，只身似虎狼。我坐着听那花旦眼波流转，愁如幽兰泣露。一座难求，倒是便宜了我们摆摊的隔着水听了个全。人们看了，又骂状元郎，又骂谢虎郎，然后来我摊子买点酱瓜，叮嘱我再难也要将日子好好过下去。也有不速之客，是陆相直，他拦在我的酱瓜摊子前。你要嫁的谢无恙我认得，原先在刘山人那里，我就与他颇多不对付，先生也不喜他狂背乖张。刘山人是连州大儒，曾为皇子讲经，新旧两党皆有意拉拢，辞官不受，闲居鹤山中，看花饮酒为乐。我寒暑时挑酱菜上山，为他集山中里监察，换来他将陆相直收入门下。况且你木讷无趣，不懂风雅，他很快就会厌弃你。我看着陆相直，竟然不知道他是从何时开始这么看不起我。明明他曾在我父母去世时，在坟前发誓绝不纳妾，好好待我。明明他也曾熬夜替人抄写，赚些钱为我买一只银钗，说自己得贤妻，3生有幸。连那船都是谢无恙的戏班子，养戏子粉头作乐。你看看自己，又不是什么天人之资。他娶你不一定是真心，多半是想与我过不去。正说着，那画舫移船靠岸，却见那花旦隔着一水，以兰笑得花枝乱颤。陆公子未免太看得起自己。听到人嘲讽，陆相直不悦地回头。
却看见是位千娇百媚的女娘，话也软了些。不然姑娘以为谢无恙为何愿意娶一个下堂妇？她懒懒地看了陆相直一眼，又将笑意落在我身上。人人都说娶妻娶贤，可没嫁过来，谁知道那女子贤不贤？你妻贤惠，我就娶喽。我怔怔地看着眼前这花旦，才发觉她身形高大，只是刚才坐着才看不出。陆相直才发现眼前是他的老对头谢无恙，恼怒道：谢无恙，你扮成这下九流的样子，也不嫌丢读书人的脸。沈明竹，你都听见了，他娶你不过是想跟我过不去。我看着眼前穿戏服扮花旦的谢无恙，心里也开始没底。当初陆相直和他同窗，同我说他是锦绣堆里长大的纨绔。10岁的谢无恙，神童之名已经名满京城。14岁一手御前古体赴燕京4座，圣上赐了峨冠博带。17岁上鹤山，拜入流山人门下。所有人都以为他将来会入朝为士，前途不可限量。他却在19岁那年大病一场，醒来居床做官，击盆而歌，说自己梦中染病，活不出3年了。既然活不了3年，索性痛快度日。从那以后他就疯魔了，再不读书，只好游乐，做艳曲，画春宫，若是来了兴致，也敷粉唱戏，同下九流厮混。从那以后，再没人提起少年天才谢无恙，只有纨绔、流氓、无赖、登徒子谢二郎。谢家珍以为我能让他走上正途吗？圣上曾让我选花鸟使入宫，任凭什么人间绝色，月宫仙娥我都见过，心也不曾起波澜。可当初鹤山见娘子浣纱汲水，金钗不群，一见难忘。我被他说得双颊滚烫，低下了头。谢无恙涂着粉面桃腮的油彩，笑眼如水波盈盈。谢某觉得这么好的姑娘不该过这么坏的日子。谢家送来的礼堆满了院子，我租下的住处与陆相直一街之隔。那送礼的队伍吹吹打打，从街头连到巷尾，一眼望不到头。妍儿没见过好东西，小心摸摸这个，看他那个，小声问：严婶婶，这是给我嫂子聘礼吗？我才知道那个来我摊子的仆妇是管家娘子，姓严。见妍儿伶俐，严娘子笑了笑：这不是聘礼，是我家二公子单送姑娘的，胭脂衣裳为姑娘添妆，燕窝阿胶为姑娘养颜。陆相直脸色很不好看，因我当初嫁他，聘礼只有2卷红布，3两银。因他料定谢无恙娶我，并不是真心，不过是与他过不去，想看笑话。如今谢无恙单送的礼，就衬得他寒酸破落。听到燕窝阿胶，陆母眼底泛着金光，那么多的燕窝阿胶，他吃得完？一日为母，终身为母，只要我开口，他敢不给？那白灵姑娘站在一旁，嫁入陆家后，她多了几分憔悴，想必陆母当初罚我占规矩，伺候汤药那一套，也在她身上过了一遭。看着程香的衣裙首饰，她眼底有一丝羡慕，但怕陆相之不悦，低下头去。我家公子知道沈姑娘心善，送来4个丫鬟婆子伺候。严娘子到底管家多年，说话也绵里藏针。咱们府里下人比不得别人家，嘴上多少没规矩，若有人打歪主意，也别怨下人说什么难听的话。丫鬟们归置了礼品，只剩最底下一箱，谢无恙叮嘱要我自己拆开。那是个精雕细镂的漆盒，比装珍珠翠玉的盒子还要精致。打开却不是什么装饰，只是文房4宝：宣州纸、徽州墨、湖州笔、端州砚。想到谢无恙说的他曾在鹤山见过我，我心底一动。难道那日我在鹤山所做的事，他都看见了？出嫁那日，妍儿很舍不得，却又为我高兴。嫂子，我虽然没见过他，却觉得那谢家哥哥是好人。傻妍儿，人家几碗甜汤就把你收买了。丫鬟们炖阿胶燕窝，妍儿也跟着吃了半月，脸上都有肉了。妍儿扶开我捏住她肉脸的手，很认真地看着我。阿竹姐姐，我不要叫你嫂子了，虽然我真的很想让你当我嫂子，当一辈子，可我知道你嫁给我哥，没有过过一天好日子，我娘和我哥都不是好人。别人都夸嫂子你是贤妇，可是我觉得你过得并不开心。我见过你在鹤山底下的石头上蘸水写字写诗，见过你站在学堂外听了很久，也见过你偷偷拿我哥的课业来看。那个时候我就觉得，真正的阿竹姐姐
一直都被嫂子藏起来了。虽然别人都说谢家哥哥不好，虽然我不认识谢家哥哥，可是我那天看见了红盒子里头的东西，我就觉得谢家哥哥应该也见过真正的姐姐。我怔怔地听完妍儿的一番话，竟然红了眼圈，笑骂他又从哪里听来的道理。妍儿摇头，笑得得意。我阿竹姐姐聪明，把他们都骗过去了，那又如何呢？人家为我贤良之名将我娶进门，日后也不过是戴着这贤妇的面具，行将就木的活着罢了。临县沈家素来出贤妇，不少得了牌坊入县制，人人夸赞。其实未出阁前，我原本也很不规矩。沈家那些规矩训诫听着那么离谱，小时候的我以为是姑姑们不如我聪明，才被骗了。怎么出嫁就成了没脾气的空心人，吞下所有苦水，还要装出笑脸逢迎。后来阿娘告诉我，人的嘴是杀人不见血的刀，是世上最坏的东西。沈家女世代经营的名声，既是枷锁，又是浮木。我从前并不懂，只知道我败坏了名声，以后沈家女的日子都不会好过。就像如今我和陆相直和离，若我没有个好名声，怎么会有人对我伸出援手？我摸了摸妍儿的头，妍儿聪明，但是骗别人不要把自己也骗过去了。若是世道苛刻，对女子苛刻，为了活命低头是不要紧的，但万万不能从做奴才的日子里品出甜头。一切礼毕，我端坐屋内，攥紧了膝上衣裙，满是灯辉映着红影，明星晃晃。盖头下，谢无恙的脸凑近时，满屋顿时失了光彩。眼前他一身大红喜服，明明卸了油彩，反更浓郁夺目的一张脸。那喜服勾勒出他宽肩窄腰，总让我想到那日画舫上他扮花旦也是千娇百媚。谢无恙勾起唇角，如得了糖的孩子天真一笑。呀，阿竹是我娘子了。卸了装饰，他懒懒地往身后一躺，见我还正襟危坐，伸手勾住我的腰，顺势一并躺下。望着头顶红帐，我不敢大意，便问他明日什么时辰为婆母敬茶。正说着，谢府的管家娘子已经过来，严娘子隔着门笑着传话，老爷夫人说了，嫁进来已经委屈娘子了，不必敬茶，不必问安，钱在库房，无事勿扰。我不大相信，拉了拉谢无恙的袖子，管家应酬，侍奉羹汤，我都可以做得很好，那些都不要你操心，你只要陪我吃喝玩乐。不可能，阿娘从前就教导我，世上女子出嫁，便是告别了女儿家自在无忧的日子。寄人篱下，若是还像在娘家一样举动自专，便会被人指指点点，甚至被婆家休弃。更何况我并没有幻想过嫁给谢无恙会过上很好的日子。还有呢？有是有，可你都能做到吗？能。谢无恙忽然把脸凑上来，指了指自己，笑得无赖，亲嘴睡觉。我忽然觉得头有点痛，我好伤心。谢无恙枕着手长叹了口气，本来就没几天活头了，还不给亲嘴。我实在说不出亲嘴2个字，不知道他是怎么恬不知耻地挂在嘴边的。你活不了很久，是真的吗？娘子希望我长命吗？自然。骗人。谢无恙一眼就看穿了我，我知道娘子也盼着我早死。不是这样的，我并不了解你，大多是听过你的传闻，说你浪荡纨绔，如果真如传闻所言，我不盼着你长命。我坐起身子，叹了口气，可我如果全信传闻，对你未免不公。娘子竟然不从传言里认识我。他撑着手笑，那我自当努力，不让娘子失望。谢家要我，是希望我能管束你，让你专心读书，落个好名声。我懂了，娘子希望我读书是吗？我点点头。那我认真读书就能亲嘴吗？能不能嘛？谢家请出刘山人和谢无恙要正经读书这件事，一下就在京城炸开了锅，连圣上都打去谢侯，说浪子回头金不换，倒要看看他家二郎能学出个什么名堂。谢二郎要读书，如今灯娘转停了，连宫里娘娘们爱看的懒梳妆和曼簪花都没有下文。我在他桌上翻到了词本，才知道这些火遍京城的戏文都是他写的。夏日长，风吹过回廊，烛影摇晃，合上戏本子，那些唱词犹觉满口生香。谢无恙懒懒地将书盖在脸上，小妹不掩得意。快夸我！
没空夸他，我要去为刘山人备饭菜。从前陆相直在鹤山，我常常1日2次上山为他们送饭。刘山人夏日要吃冷糟鱼配芡实百合粥，都是费功夫的菜。我起身要走，谢无恙却勾着我的腰带，顺势将我揽进怀里，说好的要娘子陪读，不然我看不进书。我又羞又恼，要推开他，不是说亲嘴就行了吗？不行。谢无恙很无赖地笑，阿主有求于我，自然要听我的。刘山人的脚步近了，我软了下来。好，我在隔间听着。不行，要在我身边。谢无恙撑着手，不然我听不进去。说实话，刘山人讲学，我是想听的。当初刘山人收弟子，入学考题是半阙诗。我挑着酱菜上鹤山时，一路搜肠刮肚琢磨了许久，终于得了2句。晚上，当我把那下半阙诗写给陆相直看，以为他会赞我的才学。他没有夸我，只是冷冷地看我一眼。就为了这个，今日你送饭才晚了。从那以后，我再不和陆相直说诗词了。若是有了些灵感，我就蘸着泉水在溪边石头上写几首。石头上的诗不是被水冲过，就是被太阳晒干。无人的见，无人会之，也无人会讥讽我。鹤发白髯的刘山人看见我，颔首一笑，又看见谢无恙，脸黑了一半，叹道：若不是禅婶娘子做的菜，老夫也不会来触这个眉头。我生怕谢无恙言行无状，得罪刘山人。可谢无恙神情恭敬，礼数周到，并不像和我在一起那样胡闹。他躬身行了拜师大礼，又拉过我再拜。晚生谢某前身狂悖，不知天高地厚，如今求先生教诲，晚生与7婶明烛一并拜入先生门下。刘山人拈须不语。我害怕刘山人以为谢无恙是在侮辱他，或骂我不守妇道。可刘山人不看他，只严肃着脸问我：你可知读书不是女子的本分，无朝堂仕途的路给你走，无人会知晓你的才学，即使这样，你还要读吗？这一刻我无法骗自己，即使诗词如石上水，片刻无痕，我也想尽善尽美。我想，这是我19年来说的最不规矩的一句话了。那好，这拜师里得要全本的《灯娘传》，你师娘想看懒书庄，怎么这7夕前得写完1本？刘山人点头，只是无恙的名声又不好听了。名声，我最不要的就是名声。谢无恙扶起我，笑道：比起来坏名声，世人的夸奖才叫可怕呢。夫子留了课业，叮嘱我看着谢无恙。谢无恙写的好细本子，却做不来正儿八经的文章。我为他起了个头，抹干了也不见下文。我站在一旁，握着戒尺，无奈地敲了谢无恙的头。先生已经讲了3遍，还是听不懂吗？他一把拦过我的腰，仰起头，笑得无赖。听不懂，想亲嘴，好歹写出这篇在。我要推开他。谢无恙忽然皱起眉头，捂着心口：娘子，这里好痛。我的手顿住了，生怕将他推坏了。趁我低头不备，他将我揽入怀中，只一仰头，他的唇如蜻蜓点水，浅尝辄止。他唇上染了我的胭脂，平添几分艳色。我看见他眼里分明是得逞的笑。嘻嘻，亲到了。我气得要打他，他倒像个狗皮膏药，顺势将脸贴上来。要打就打吧，我不信娘子舍得打死我。谢无恙和我胡闹，没人听见。丫鬟通传说陆公子和白灵姑娘来了。丫鬟站在外头，低头抿嘴笑了不知多久，直到我听到身后陆相直恼怒的一声：沈明烛在哪？我被谢无恙搂在怀中，只看背影，陆相直没能认出我。陆相直记忆里沈明烛金钗不群，举止端庄，是模子里抠出来贤妇。如今眼前人，挽发的是珠钗，穿的是洒金蓝裙，又与谢无恙不成体统的在书房胡闹，甚至他脸上还沾了我的胭脂，哪有一点沈明烛的样子？你找我娘子做什么？谢公子风流，成婚半月就有新欢了。陆相直冷笑。我问沈明烛在哪？后厨。还是你厌弃了他，撵出去了？我从谢无恙怀里回过头看他，陆相直愣住了。他站在烛影里，脸上的情绪晦暗不明。他死死地盯着我，从我唇边的胭脂到
到华丽的衣裙，最后落在谢无恙揽住我腰的手臂。那张银票在他手中一点点攥紧，见他动怒，白灵姑娘的脸色一点点暗淡下去。谢无恙由闲事小，在我颈上蹭了蹭。娘子，他说他找你，我看不出来吗？陆公子有什么事吗？这是120两银，我如今不欠你了。我很诧异，他才中状元，圣上还未授官，他不识俸禄，哪来这么些钱？陆相直将那银票递过来，谢无恙却不依了，一副男女大防的样子。男女授受不亲，交给丫鬟就行了。看着吊儿郎当的谢无恙，陆相直倨傲地抬起下巴。谢无恙，你这般不求上进，荒唐度日，迟早有一日会败光家业。谢无恙笑嘻嘻地搂着我，我才不怕，我有天底下最好的娘子养我。陆相直走了，谢无恙才收了那副吊儿郎当的样子，认真地看着我。我会做很多事，书画篆刻，唱戏作本，挑水浇园，不论到何种境地，我都买得起最贵的胭脂给娘子。所以呢，买得起胭脂，所以可以亲嘴，一个不防又让他偷去唇上几分颜色。不喜欢谢无恙是一件很难的事。他会写下我诗的注脚，说要集成一册。他会穿最艳丽的红衣，如跳跃的烛火望进人的眼睛里。他会兴冲冲地跑进屋子里，带起珠帘乱如雨脚，捧上我随口提到的朝野栗子，任他百般示好，任我如何心颤。我始终戒备着，不敢把心交付。我怕太多东西，怕他负心，怕他短命。连言儿都会问他，嫁给你，阿珠姐姐才过上好日子，可是阿珠姐姐这么冷淡，谢哥哥不会觉得不公平吗？谢无恙轻轻弹了言儿的脑门一下，就算没有我，我的娘子也可以过得很好，她能养活自己，她会把日子过得漂亮。再说我要对她好，关她什么事？言儿隔着窗冲我挤眉弄眼。日子过得快，一转眼是乞巧节。这天下了雨，戏班子排上了揽书庄，连《灯娘传》已经唱到孤舟苦海困兽悔不该。我握着词本问谢无恙，陆相直如今志得意满，还有家人在侧，为何是困兽，又何来孤舟犯苦海？谢无恙只摇头说，那是很不堪的东西，阿竹一个字都不要听。今年8月多雨，刘夫子喜居山中听雨，连课业都松了许多。京城没有什么大事，南方几个郡县发了水灾，有崔尚书力荐，圣上点了陆相直协同赈灾。陆相直此时当真是风光无限，历任状元探花，大都要在朝中熬上数年。如今朝中有人提携，平步青云，只在朝夕之间。言儿得了空，常常来我这里跟我念书。这一日天阴沉沉的，似乎要下大雨。言儿哭着跑来，求我救救白灵姑娘。我和谢无恙赶去时，却发现陆家已经围了一圈人。白灵姑娘披散着头发，拿了刀抵在脖颈上，肿着眼睛，满脸是泪。她哭得说不出半句话了。陆母一身绫罗衣裳，手腕上戴着指头粗的金镯子，悠然坐在一群婆子中，宛如看戏一般，嗑着瓜子。你去死啊，装什么贞洁烈妇，吓唬谁呢？旁人不明所以，陆母指着白灵笑道，这个婊子骗我儿子说从良了，如今我儿子不在，他就在家关起门来做生意呢。白灵拼命摇头，哭得几乎呕出心来。他将手臂掐得青紫，才喊出一句，是你儿子把人领来我房里。这句话如水入油锅，激起一众议论。陆母脸上长不住了，伸手想去扯白灵的头发。你自己做妓女，还要泼我儿子脏水？我儿子可是状元郎，怎么可能做这种事？当初也是他勾引我儿子才休了发妻。众人被猛地点醒，纷纷附和。是啊，他陆相直读的是圣贤书，怎么可能做这种事？眼前陆母穿的体面富贵，白灵蓬头垢面，歇斯底里的哭喊。白灵手里有刀，陆母不敢靠近，止不住地骂她疯了。一个疯女人说的话是不可信的。她歇斯底里的崩溃，人们也只当听个笑话。这个笑话比戏文唱得荒唐，说陆相直一开始是要娶她，虽没有3书6聘，却总是带着她赴宴。他自然是相信自己被爱着，因为他会跳最好看的6幺，会写最雅的飞花令。因为他虽然生于淤泥，却守住了干净清白的身子和心。
她与世间所有女子一样，值得被爱。而他的陆郎可以为了自己休弃糟糠妻，是他可以托付终身的男人。直到宴席上，尚书之子崔礼对他出言轻狂放浪，陆郎却陪着笑脸。那崔礼便是当初要逼奸他的富家子。他不知被灌了多少酒，惊醒时却看见崔礼拉扯着他的腰带。他声嘶力竭地哭喊陆郎，求他救救自己。一门之隔，陆香直没有应声。漫天大雨中，只有门锁轻轻合上的声音落在心上如雷。他说，明烛为我请来大儒，供养我读书，我自然爱他。他说，白灵，你出身又不比他清白，我凭什么爱你？我能给他什么啊？我只有这身子，够他踩着登高。漫天雨水劈头而下，将他的心浇得冷透。哭累了，手中刀子掷在地上，凛然有声。白灵反笑了，我真傻，我为什么要寻死？都是卖，我卖给他陆相直一个子不值，不如卖给旁人，要他痛悔终生。他素衣赤脚走进雨幕里，巷子幽深，像一条不断下坠看不见底的深渊。不是这样的，不该是这样的，一步错，不能步步错下去。我总觉得哪里不对劲，却又说不上来。尚书之子，昌门烈女，坠落云端，平步青云。有个可怕的想法冒上来，我竟然觉得从脊背窜出冷意。如果这不是就风尘，如果白灵从一开始就是陆相直的投名状，二人楼里相遇，白灵以为得遇良人，就已经落入了陆相直的陷阱。那日状元游街，白灵羞涩又勇敢地捧上这一生。陆相直在马背上，居高临下地看着那只身契。他看见的不是一个女子一生只能赌一次的情谊，而是一张名利场的入场券。他以为作践自己等于作践了陆相直，殊不知这也是陆相直最后一局。窥见旧日枕边人最幽微的暗处，我止不住的颤抖。谢无恙扶住我，头一次叹了气。那是很不堪的人，阿竹不要想了。一转眼北风紧了，陆相直南下回来，知道白灵回春风楼挂了牌子，并没有波澜。这些日子外头不太平，朝堂里暗流涌动，不少大臣上书弹劾崔尚书，言辞间指向南下赈灾一事，有贪墨之嫌。听说陆家也常有官差出入，但在我和谢无恙这里，《灯娘传》最后一出喜团圆才是头等大事。戏服灿若明霞，谢无恙扮女相，竟然比男装更夺目，几次让我看正。别乱动，我为他勾胭脂，落笔处痒得他不安分，总眨眼看我。唱戏是很不规矩的事，娘子不劝劝我。闺中妇人要出诗集，也是很不规矩的事。这些日子暑往寒来，灯娘传快完结，我才发现1年光阴已过，留给我和谢无恙的时间还剩2年。他曾于鹤山下看见那个不为人知的我，我也想看看那个不为世人所容的他。娘子知不知道，我一开始是很讨厌你的。我谢无恙自诩狂傲孤僻，瞧不起阴狗狗的世人，也讨厌你这样规矩无趣、浑浑噩噩活一辈子的人。就像刘夫子的学堂里满口求真致知的读书人，不过是想寻黄金屋和颜如玉，我与他们同处如坐针毡，只觉得虚伪的可笑。活在世间，于我而言如戴枷锁，如困暗室，我深厌世人，也深厌自我。那一日我从鹤山下来，正想着是削发出家，还是隐居深山，或者寻个绳子吊死。可我见你顶着烈日蹲在溪边写诗，那些诗片刻无痕，无人会知晓，可它甘之如饴。我没有旁的想法，只想太阳这么大，该为这个姑娘撑把伞。千年暗示，一烛即明。娘子，我有一事想和你坦白。不等他说，外头已经催他登场了。我在台下的暗处望着谢无恙，却一个不防，被人从身后捂住了口鼻。不等我惊呼，下一刻粗粝的绳子已经勒住了脖颈。陆相直嘶哑的声音在我耳边：明烛，是我。这阵子南下赈灾，崔尚书被查，里外风波不断，他受了很多，阴郁得如一条饥饿的蛇。我活得好累啊，明烛，我们一起去死好不好？陆相直将我死死摁住，那绳子一点点收紧，我拼命也挣脱不开。他长叹一口气，像要认真找出那颗淬了毒的真心来给我看。白灵的事情你听说了，就该知道，我深爱你，从未变心。
巨大的恐惧将我整个摄住，挣扎间我碰倒了花瓶。我以为正来一线生机，可花瓶碎裂的声音恰好被满堂喝彩盖住。快窒息时，我看见那个火红的身影跳下高台，奔我而来。我几乎要落下泪。小心，他有匕首！我捂着脖梗，跪在地上不住地咳。陆相直做困兽之斗，谢无恙将我死死护在怀里。一众练家子的武生制服了陆相直。为什么你们都看不起我，都要与我过不去？陆相直被摁在地上，眼底几乎滴出血。从来没人看不起你，是你看不起自己。谢无恙，我最恨你这种人上人，你们生来什么都有，又怎么懂我寒窗苦读的辛苦？怎么懂我不得不低头抚臼，不得不被裹挟着？恨人上人，还是恨自己不是人上人？谢无恙冷笑，阿竹、芽、白灵，你又何曾把旁人当人看？几个小厮匆匆去请大夫，我怕得浑身战栗。谢无恙将我拥在怀中，轻声哄着，我却摸到一手温热，愕然抬头，却看见他心口阴湿的血色。他受伤了。我慌忙去扶他，才发现他肩上和后心都是伤。谢无恙，你别吓我！我的眼泪止不住落下来，我怕看不清他的伤，又胡乱擦干。别哭了，娘子，反正我本来就要死的。谢无恙苍白着脸，努力扯起一个不以为意的笑。还好没伤到你，何况根本不痛。他话没说完，就昏了过去。陆相直身陷囹圄，而陆母大悲大喜，在衙门口哭闹时中了风，一命呜呼。只剩芽儿跟在我身边。谢无恙昏迷了半月，大夫说伤不及性命，可他却迟迟没有醒来的迹象。我衣不解带地守着他，为他喂药擦洗。我心中愧疚，可谢家人并不怨我，说谢无恙本就有顽疾，何况他甘愿救你。屋内安静的只剩下雪的声音。原来没有谢无恙，安静是一件很怕人的事。谢无恙惯会把日子过得热闹。今日下了大雪，天地皆是白茫茫一片。前些日子冬至那天也下了这么大的雪。谢无恙说他用漫簪花的细本子换来陛下一处梅园，此时红梅开得正好。谢府上下房里都送了满瓶的红梅花，唯独回来自己房内时，怀中空空，只有梅花香气将我拥了个满怀。丫鬟们还抱怨他好糊涂，连娘子的份都忘了。我并不在意众人分走的梅花，只为他拂去一肩风雪，捧上热茶，怕他受了风寒。谢无恙眼睛亮晶晶的，偷偷将我拉上马，裹进厚厚的狐裘里。那是漫山遍野红梅，绚烂的如同雪上的火在烧。他受了寒，不住打着喷嚏，还不忘炫耀。给他们的只有一小点点，这些通通都是你的。被谢无恙喜欢是一件很幸福的事。他给的都是明目张胆的偏爱。当初和陆相直和离，我并不那么勇敢。我从踏出陆家门那一刻就在害怕，男人要纳妾，多么名正言顺。我容不下妾室，是善妒藏奸。我怕世人会把我说的那样坏。严娘子和我说，少爷回去熬了一个通宵，写了这《登娘传》的前3回，第2日便演，来听戏的连茶水费都不要。狂悖如谢无恙，向来不在意在人世间淋上一场雨，但仍愿意为我撑伞。可我对他从来吝啬。我无数次梦见谢无恙醒来，窗台下他一身红衣，用折扇轻轻敲我的头，弯下腰偷看我。真哭了，被我骗到了吧？或是在午后一世苦涩的药气中，听见他甜腻腻地唤我娘子。可是醒来，他依旧躺在那里，那双一笑一嗔的眼睛始终没有睁开过。刘师娘和我说，鹤山有山野村医，用药古怪，却有一套。孩子，赶紧收拾收拾，我替你家去一趟。那人本领了得，让他看看药方，指不定改改，添减些，就有望了。我冒雪赶去书房，将谢无恙的就药方理好。外头不知在吵闹什么。你要改嫁？我听见身后门被谁跌跌撞撞地推开，身后那个声音带着一丝委屈，像这半月无数次幻听和梦境里最真切的一次。我回头望去，天地间俱是茫茫雪色，唯有他在眼前心上。谢无恙骨节分明的手撑着门框，才堪堪站住。
他只穿了一件单衣，一头长发散乱下来，衬他久病的脸更加苍白。我怔怔地看着他，那些药方纷纷从手中滑落。他身子还弱，喘息间急促地喝出薄薄雾气，却偏要逞强再问一遍：你要嫁谁？在他支撑不住前，我先一步奔上前去，紧紧拥住了他，眼泪如湿，浸得眼尾发疼。我听见自己又哭又笑。不嫁，除了谢家二郎，谁也不嫁。雪停了，一世要香。原来是师娘要改药方。谢无恙轻咳一声，我梦中听着什么改呀嫁的，还以为你要改嫁，又气又急，就醒了。我低头抿嘴一笑，可想到了他的寿数，又黯淡下去。师娘请来的神医医术了得，不出3日，谢无恙已经饮食自如了。我依旧担心他的救急，便问神医可有办法。神医一愣，却恍然笑道：黄连煎水，吃满3年，顽疾可愈。只是黄连就能治病？娘子去问问二郎，就知这方子管不管用了。黄连奇苦，谢无恙抱着药碗，只一口眉头就紧紧皱了起来。原来天不怕地不怕谢无恙，竟然怕苦药。一副黄连，他交代了个底儿透。我觉得人间无趣，活着无甚意思，本来想去死的，可有许多事要做，打副棺材，勘选墓地，择一吉日，可不都要时间。我便装病，定了3年死期。倘若3年里我寻到什么由头活下去了，总归棺材放着不坏，迟早能用。见我沉着脸，似乎生了气，谢无恙小心地去拉我一脚。我本来那天就想和你坦白的，谁知道昏迷了这么久。黄连煎水，那是很苦的药，我不要吃。那我喝完能亲嘴吗？见我哄不好，谢无恙瘪嘴，又是死如归地看着那药。不亲就不亲嘛，那么凶干什么？这药苦得要命，不信你尝。不等他说完，眼前烛影轻晃，谢无恙骤然睁大了眼，攥紧了身下锦被，浅尝胭脂色，两心向照时，千般苦楚不绝，万籁既然不闻。见我笑眼盈盈，谢无恙竟然红了脸，将头都要埋进被子里。那我好好听话，乖乖吃药。我正纳闷他怎么忽然这么听话了，就听见被子里雀跃又小声的一句：嘻嘻，病好了就跟娘子亲嘴睡觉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